我一会儿再分鸡蛋啊，我去拿个菜。哇，煮这么些鸡蛋呢？哇哦，哦哦哦哦，哎，哦哦哦，哦哦，哦哦哦，行，这么多鸡蛋你都吃完了？补小牙缝。你这里还有鸡蛋，没了。这酸辣粉真好吃，我吃不了这么些。咱家这个酸辣粉啊，好多姐妹们都喜欢吃。它是那个纯红薯粉制作的，你看啊，这个粉呢是那种晶莹剔透的，吃起来它的口感是酸酸辣辣的，Q 弹有嚼劲儿，开水冲泡6分钟就可以吃了。它里边呢有这个6包调料，然后1包粉，1包纯红薯粉，然后一箱呢有6大桶，才23块9，有活动啊！视频左下角可以看，你看这里边有1包红薯粉，然后1个粉包，一个花生包，一个蔬菜包，还有个酱包，还有个醋包，然后还有个这个腐竹包。哎呀妈呀，太好吃！有需要的去看吧。选一个吧，就2个米饭，2碗汤，有什么可选的？菜在里边，选了什么吃什么。是吗？对，那行，那你转过去，我换一下。好了，选一个吧。我就选这个吧，怪麻烦的。先选的先吃了啊。哇哦！你先吃吧，一会儿我也吃大鸭腿。妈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，汁水都流了。妈呀，天啊，太浓了，这个味道很上头。下次多给我冲点，这玩意儿太好喝了。我喝的这是山药水跟玉米羹，非常的好喝啊。
我都喝了1年多了，特别适合早上呢没时间做饭的姐妹们。然后喝上一口的话，它有那种香甜的那种感觉。开水冲泡1分钟就可以了。配料表呢只有山药粉和葛根还有玉米，没有任何的添加。有活动啊，这1罐的话9块9，开3罐的话还送同款的杯子和勺子啊，有需要的姐妹可以去拍。这么实惠呀、特别好喝。你说差不多吃饱了吧？那该我吃了，我也该吃大鸭腿了。当当当！这怎么给我这么就那个西红柿？哎呦我的妈！饭都好了没有啊？做个饭这么慢，好饿死了。你看我给你做啥？你做个饭可真难呢。是吧？这个老狠了，这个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黑不溜秋的，你是不是做失败给我吃啊？我不吃这个啊。这个好，老婆。我不吃，我吃这个，吃点鸡蛋吧。你不吃可别后悔啊！这看着就好。这里面可是大有乾坤。哎呀，你可不知道这是好东西呀、哇，肚包鸡，你不吃拉倒，整点小辣酱，你看看，哎呀，这你要垒起来，不是你别后悔啊！那我还是吃吧。你吃什么吃啊？你吃，给你吃你不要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，哇，你看那，哇，哦，哎呦。哎呀妈！哎，哎呀，这小辣酱也赞，太好吃，这辣酱，太好吃了。姐妹们，这个香菇辣酱1块多1罐啊，这个羊毛你们一定要去薅，经济实惠又好吃，它吃起来的口感呢是那种又鲜又香的感觉。这里边呢有剁椒和香菇，咱们平时可以吃米饭的馒头啊，然后吃肉也可以吃它，可以拌个凉菜，1块多1罐啊，去薅吧。太好吃了，真的太好。哇哦，不错呀。好吃吗？好吃。